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广哥。今天介绍一个新游戏，是全明星新街头派对。那我们今天要分享的是三对三的配对的游戏，十一分制的。那我们有邀请威迪跟我们一起来玩，那我们就开始喽。嗨，威迪，跟大家打招呼。Hello， 你好。嗨，那我们出发喽。我们分享给大家，就是十一分制的三打三，然后我选 High World， 然后滚哥选的是什么 Seth Curry， 然后威迪选的是 Williams， Zion Williams， 好吧，最近很流行这个的游戏，对不对？很夯哦。最后热身开始了，威迪听得到吗？而且他还有，其实他还会有那个中文的那个解说，加油啊！开始喽！对面，我是天亮。要抢哦！抢啊！赶快先盯人，守好哦！他比我高，我这个很奇怪的人。守好，来！哦，注意，篮板，篮板，篮板，传球！小飞弟，要抢篮板喽！注意，好球，两分。可是有人要去帮忙卡位也是可以的。哎呀，其实他要上来了，他手要跟上，很快他就要灌了。什么球？什么球？对，那边，传，好球！哇，你的小人物抛球嘞，厉害哦！三分有点难啊。Seth Curry， 为什么威斯特洛布鲁克一直跟着我？篮板！哎呀，篮板！重点是篮板呢，要去盖火锅。为什么是拿球？你要小心，不要被抄哦。好球！好球！攻击！完了！还没盖，是怎么回事？好像。被盖！怎么还有空间被盖？哇！那我这有大招，大招了！怎么有空间被盖啊？傻眼！对啊，我们先喝酒吧。很久。还给我？怎么又是他们？啊，没有他们！傻眼！手下，有谁没守到？你啦，你守他了。不是因为你们都没有守自己人啊！来传球，传球。我先回抢。注意，好球！哦，怎么会？防守太强了吧？我摔倒了啦。火锅。还敢！来守好。啊！完了。投进了。我大球。好。篮板，你去接球，我帮你。注意，差一分，这一球要守住。还有不剩点，他们帮我们防守。过包了，不要，啊没了，是太快了吧？再一场。我觉得我们篮板可能要选壮一点哦。是，我们再打一场，再来一场三打三的。太可惜了啦，一下就被打掉了。这就是十一分制的三打三，然后尽量比较建议是要有一个后卫，然后要至少一个中锋要高一点，这样因为这样才能帮忙抢篮板。然后他这个游戏是可以属于那种训练制的，把那个积分健身把它练起来的，50他最高五十级，对不对？哎，元鸡鸡耶。哦，那很强哦。他们有中锋哎，拉文哎，莫瑞，他是那种很强的。哎呀，玩最后一次，分享给大家三打三，大家有兴趣都可以来玩。重点是啊，他这个游戏是免费的，除非你要氪金哦。玩的这个差那么多的身高。哎，罗迪加油啊！抢鱼鱼鸡鸡，鱼鱼鸡鸡的啦。要最好位置。鱼鱼鸡鸡长得很强。哦，好快！哦，老兵好，速度好快哦。有火箭东西。你不要！我帮你挡哎。
在 Size Curry 赛斯，加油！哎、欸，大哥，大哥，你先开我，他怎么那么厉害？而且那个 Zay Williams 还在那边防守哎、欸，防守防守，好球好球好球！哦，哎、欸，怎么有这一招？空接啊，威廉森可以。哦，注意哦。哇，这个老六。哎、欸，还没传，笑死！传出去，投。哎、欸，完了。哎呀，守好守好。哎、欸，不要不要，两个守一个。大哥，我守他。不要两个人守一个。你守另外一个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本来就守那一个的。我守他。你是顶角上面那个的。传哎，传、欸、球传球。哦呦，怎么这么厉害、欸？要守一波守一波，守一波才有用啊。哎呦，没有人，完了！你拉我们，不守好，不守好。太夸张了吧！我只进球而已耶。哎，小心啊！他们在投，哎呦，那个很丑的人，难受。流血，流血，还没。你们三分球，接头。有了就 yes， 哇，好。就靠他了啦，我们就险胜一分哦，分享给大家。好，那我们分享给大家是三分线三打三的11分制。哦，那最后跟大家说拜拜，拜拜。